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光司徒解说三国杀。那么今天我要给大家带来一期纯真娱乐啊，希望大家喜欢啊。已经一周没有出了，哈哈。这个，那么我们来看一看吧。先看第一局啊。那么第一局的话是由我们啊老嫖客玄清轩提供的素材，主视角的话身处二号位大忠臣，主公借刘备哈。那么徐荣的话，这个是属于暴力流啊，暴力流啊，正常主要是依托我这一压制个你，你有所伤。凶祸啊，凶祸一旦啊给对方暴力的话，伤害加一嘛，然后能杀死人之后啊，又可以获得一个啊杀死人人，行为对吧？就是起步价有要两个逃获，逃，反正两下救一下啊，就再拿一个暴力。好，那么主视角上来的话就被。撸了一下啊，被撸了一下。那么主视角这边呢，然后就顺水推舟，装身份打一波。那么这个我们之前说过啊，二号位忠臣跳反哈、啊，收益正常，嘿嘿，比较大。那你像这里的话，遇到鲁智这种过牌流啊，直接是一波纯正的大收益啊，纯正的大收益。所以这边的话，开局满分，呵呵，收益已经奠定了，对吧？所以的话，正常我们说二号位忠臣啊，现在都可以形成这种固定的套路打法。此聊怀义，照如讨贼。好，那么最后的话，这边是，春哥开了一个 AOE，刘琦呢撸一下侗族，当然春哥开 AOE 的话偏忠诚一点啊。最后兵粮寸断，控下将，没有其他了。国气本当能者谋之，独自兵戈气势为经言，我欲取而代之。打起来了，小胖加一年弩，那么逐进啊，打诸葛瞻。主视角的话，在这边，反正现在啊，就默默的看着啊，默默看着。最后的话，嘿，还是没能带走啊，没能带走。索索连环，侗族，这是跳反呐，哎。控顶啊，控顶，好聊。那么主视角的话，这边啊，直接太公音符啊，铁锁发动起来，利用一下。那么后面打出去的话，是暴力给出了，所以那边的话是嘿嘿，直接求俩逃，求两条。那么再给春哥一个决斗，因为有副甲在，直接再一次带走。虽然是内奸啊，但是我们可以拿到暴力。那么再打一个鲁智，收人头加拿。好，那么南蛮入侵刚出去之后呢，这边我们主视角啊，再来一个南蛮，哈，再来一个南蛮，呵呵呵呵啊，那么就是挨个倒哈，挨个倒，最后的话，司马昭对吧，又是一个 double 哈，double 起步价啊，起步价，所以主视角这边啊，一波利用装身份之后，大反杀，大反杀收全场，完美，哈哈，完美。好，这是第一局啊，我们徐荣将计就计，能不能看一下第二局？第二局的话，还是我们清军。那么主视角的话，身处四号位是一个大忠臣，主视角这边选了一个杜预啊，这是晋国势力啊，对吧？晋国势力，三城啊，出牌阶段限一次，另一名角色摸三张，然后弃三张，就是一个类似制衡啊。但是呢，如果这里有个啊说。如果你弃置的三张哈、啊、种类都不同的话，则请摸一张牌，并视为该技能未发动过。那也就是说，你三成还可以再发动一次，对吧？那么招讨就是觉醒技，发动过至少3次啊，3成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减一点上限啊，获得破竹。破竹就是说，可以拿这个当出其不意用啊，手牌当出其不意用。那么三成啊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对吧？三成而救，南蛮入侵打出来了。那么这一局的话，不存在说什么装身份，直接就是啊跳中强打啊，跳中强打，随机应变，接着啊当一个南蛮出掉，然后再鲁下家一个寒冰敲起来。纯哥这里的话就直接跳反喽。汉室之龙，经久不衰。君子赵无心，乱臣定楚。杀得好啊！杀得好，杀的好，杀的妙，杀的呱呱叫。来吧，这里的话，春哥直接啊九杀一刀。天子，
嗯，主公的话制衡一下，嘿嘿，一头捞起，再顺手啊，再顺手，出其不意啊，那这就鸡鸡喽。哎，还在救，还在救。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啊，场上的话其实已经形成了残局了，对吧？这边越境啊，越境，越境的话，这边啊是反贼的一个突破口啊。好啊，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啊，本来应该来说我们那个破竹啊对吧，本来越境这边啊没法破竹，只能杀一刀啊，结果呢那给了牌，那我们待会儿就直接出其不意了他，中出了他，对吧？破竹啊就是当任意啊，这样手牌当出其不意使用，对吧？嗯，被无邪了，摧枯拉朽势如破竹，铁索横江亦难挡，还在救啊，还在救，那我就再来哈，再来。势如破竹，铁索横江亦难挡，破竹拉朽，来吧，一直啊，对吧？一直就是继续，继续啊。那么，势如破竹，铁索横江，就是啊，其他牌我都无所谓啊，都无所谓。而且这里有一个什么特点，对吧？我看了他手牌之后呢，我基本可以啊，对吧？避雷啊，避雷，我选择一些啊非他颜色的牌，对吧？那这里的话最后啊就失效了，失效了。好，最后一个拼点，鸡鸡，走好不送啊，走好不送。那这一局啊，我们一个势如破竹啊，连斩。杜宇啊，当然现在这种武将啊越出越 bug 啊，整体感觉的话就是觉醒之后啊这个还是太强啊，尤其这种有对吧形成了这种连环输出，你比如说打反贼啊，收一个人头三张牌继续可以啊去破竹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局的话是由 Dark News 提供的素材啊，那么主啊其实好像也是对玄清尊他们全内局啊，那么主角这边是一个反贼啊，四号位大反夏侯爸爸，那看一下那边的话，郭庞没有动啊，哎，无意啊，万箭不辞辛劳，偏中了啊，偏中。独上危楼，两谋失利，虽在先锋，身入敌阵。这里给牌，这里身入敌阵，且从征，不辞辛劳，敌阵从征，不辞辛劳。啊，这里打的他这个 AOE 开的就哦，这应该还是对啊，还是对。他这个顺手已经打明了，那开始的这个万箭纯粹为了攒奔袭啊。那我主角郭拆桥拆一下郭庞，郭庞应该是忠诚，他见到开万箭嘛还给他发牌，对吧？那么好，南蛮入侵。哎，有张三哦，我感受到了护庆的力量。哦呦，哦呦，那么这是隔江而止啊，隔江而止。好，那我们注意看啊，祖宗这一波利用郭庞的这个是非啊，打得还不错，对吧？借力打力啊，借力打力。那么这里把主攻锁上之后呢，利用了一个是破敌，二个是送放竹，好评啊，其实主攻打的还是蛮好的，把配合什么的都操作起来了啊，操作起来了。那我们继续来看啊，继续来看那边乐文四手控一下关秋简，那么关音平的话直如李珏啊，李珏成大事者不拘小，乐众啊，乐众。那么其实反贼啊，周飞无意这边啊，那我们可以看到啊，直接看到藤甲就想上，因为毕竟啊这一下打下来的话啊优势蛮大，但最后呢无可奈何，反贼多逃啊，反贼多逃。那我们可以看到最后还是利用是非啊，利用是非，这个年弩呢打的还是蛮好的，打的蛮好的，对吧？又是把主视角这边直接控成一张牌了啊，控成一张牌了。那么最后我们可以看到郭庞啊，一刀九杀，直接啊带走啊，直接带走。但是呢，我们可以看到主视角来上来就一个神速，然后呢直接再出一杀啊，咆哮嘛，咆哮摸牌了。
那么最后九一科神速翻面，那直取主攻啊，直取主攻。所以啊，这里无论啊反贼处于怎样的一个境地啊，我直捣黄龙啊，直捣黄龙。但是很可惜，我觉得啊，这一局其实主动方面啊打的，我觉得打的还是不错的啊，打的不错的，对吧？你应该来说把是非的这个点发挥的淋漓尽致啊。如果这一局赢的话，这个配合真是打的，我觉得啊，至少目前最近啊没看过这么好的配合了，对吧？嗯，好，我们再来看下一局。嗯，下一局就是很经典的一个啊，很经典的一个。这一局还是同一个啊玩家 Dark News。那么主角这边的话是一个反六号位反贼甲鱼，主攻诸葛瞻。那么。这里的话甲鱼身处于相当于还是蛮靠后的啊，蛮靠后的。这种情况下选择啊去强弩主攻的话，正常会有意外惊喜，对吧？那么嵇康反贼啊，数岁当论哦哟，顺手，哎，可以啊。那么主攻直接被反贼包圆了啊，对吧？丞相定可高枕无忧啊，这个道书一般般啊，呵呵，不是我们啊，这个不是没充八万哈，对吧？直接撸走。那么看似啊，开局这主中方面啊还是蛮有优势的嘛，对吧？已经带着一个反贼，然后这中层啊状态也不差，嗯，游戏啊游戏啊。顺手，那，嗯。这调戏主攻，等会儿那谁是内奸呢？那等少了一个人啊，那这是内奸嘛，对吧？那么主视角直接开启万剑啊，开启万剑，然后水淹七军，岂有桃乎？没有了，哈哈，那这个你嵇康啊，这是你的问题喽，对吧？这是你的问题啊，宝贝。啊，嵇康的话开局一波助攻直接送主攻哈、啊、掉一血，最后的话是其实是保全了我们这边啊，我们这边。当然诸葛瞻啊手里也没有闪了、啊、主角还可以再挂起刀刀、啊、然后直接狙击啊，直接狙击。嗯，好，我们继续啊，继续。嗯，这一局七号位反贼啊，由玩家横产生啊主视角啊，还是玄清军的啊全内局。那么主攻小胖胖啊，主视角的话身处七号位大反贼，开局啊就拿到南蛮，起手就是三桃，就问你欧不欧啊，对吧？少如讨贼，服从于我，死罪可免。好，北迷糊的话又开出了一个万剑啊，这是又是一个跳钟的节奏。那么主视角再一次 CA 拿弩啊， CA 拿弩，什么神牌？这就是神牌啊，这就是神牌。这又是也是忠诚响啊，也不好讲啊、他翻的蔡文姬，蔡文姬其实远位还有点忠诚的意思，但我们不管啊，先按照这个出牌打法。那么主视角啊，这里还救了。于是不知众贼以为五人皆知，行昭然于是设众贼以为啊，这里是翻了主攻啊，落马立兵，筹伐不成，不知心思，路人皆知，生死离别之苦，哎，被乱世之跌倒，行昭然于是设众贼以为救起来了，救起来了。那么主视角那就不客气了，不客气了。反正队友们也残了，那我就直接开收起来，对吧？这个的话就拜拜了您嘞，哈，拜拜了您嘞。孙坚是不是忠诚呢？看一看啊，忠诚啊。那酱面的话就 OK 啊 ，OK 万剑。这里李典啊，还采用了这一个，嘿嘿，国泰民安。嗯。最后啊，这个铁弩啊是给了李典哈、啊，给了李典，所以开局的话就是一波大 AOE 的狂欢啊，大 AOE 狂欢。那么最后剩下的事情啊，就可以交给点点了哈、啊，点点。对吧？没事走两步啊，没事走两步啊。好，那这一局的话也是一个 AOE 狂欢局啊， AOE 狂欢局。开局的话其实曹丕啊翻蔡文姬，就是我刚才说的这个偏菜刀翻他，
有他的道理啊，不过我看就不知道有没有漏掉什么重要的信息啊，对吧？如果更明确，直接翻主攻嘛，直接翻啊。不过如果我漏掉了比较重要的信息啊，这个推断就错了嘛。好，那么我们继续看啊，还是这一局由玄月宁啊主视角。那么主视角的话，身处六号位啊，大忠臣诸葛恪啊，诸葛恪。那么可以看一下主攻介香香啊，么么哒哈，么么哒。天时不到，哦呦，哦呦，无法可搜。哎呀，这个拼点就不够给力了。啊，但是人家自带 K 点，你这想玩也没办法了。索性呢，这里啊，买把桃子，那最后还是一波空城了。这个其实对他而言啊，非常危险。萨摩耶，真诚，射他，开射了。哎呀，可以，小欧一下出个伞，然后万箭齐发。同心同德，乃我大汉救困扶危之本。看我一招铁蒺藜骨朵。好，那么现在场上的话，这里主攻这个结阴固，哦，这桃园开的，主攻先护一下秦密还是怎么的？给我们了啊，给我们，给我们也可以哈、啊，也可以。主要是给我们距离啊，因为打贝贝啊是效益不高，那边齐密两边都可以打，萨摩耶也可以打，所以给主攻啊这个考虑没有问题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一刀，然后呢就直接在一个决斗压一下啊，就一下啊，毒武再补刀，毒武再补刀，啊，可惜啊，可惜刘琦有桃儿，同心同德，乃我大汉救困扶危之本。但是他们呢，注意啊，反正这个时候选择直接狙击主攻啊，狙击主攻。然后呢，马参军呢，在这边就是打一个控场，控手牌啊，控手牌。结果那边啊，一刀九杀下去，还有桃，随夫嫁娶，一世一家。顺手，哎呦，可以，可以，没杀呀。你已无话可说了吧？而未知其所以然。言出子口，入狱无耳，可以言望先生救我。言出子口，入狱无耳。哎呦，走好不送啊！嘿，主视角这边啊，神之一逃啊，乃起，乃起。紫色年华呢，难办如亲，这一下没能啊顶得住啊，没能顶得住。但是现在注意了啊，这边白银一扔的话是一个回血的状态，对吧？可以打贝贝哈、啊，打贝贝。日夜攻打，举国之力，对吧？这陛下此城，日夜攻打，陛下此城，再杀一刀，嘿嘿，还中了，中了的话就是两年走好，两年走好，火攻再来，库擦，一波啪啪哈，啪啪，那么最终的话，一波残局三连斩啊，残局三连斩，那最后的话就很简单了，对吧？这叫绿皮欺人太甚哈。啊，最早绿皮这个称呼啊，其实我觉得，最早是军争里面就称呼诸葛恪的啊，诸葛恪现在已经扩大到就是吴国呗，嗯，好，我们再来看下一局啊，这一局的话有咔咔面具啊提供的素材，那么主视角的话是一个八号位大反贼介路神啊，介路神，爽。主攻啊，爽主攻，然后开局的话爽刺探我们，那我们就嘿嘿啊，就来啊顺水人情呗，给你一张牌就是、啊、天下大任望君莫辞、还有哪个敢挑战李煜啊，走一波没事儿，走两步啊。好、哦、这里的话又是挑一忠臣啊打下家，但是啊我们经常说过，哎，杀下不杀上并不一确定啊，并不确定，所以这边的话姜维啊并不是说很确定的啊。好，搜索连环，这边的话那反贼的将领啊，张飞不会说来忙碌我们了啊，不会忙碌我们了，杀一刀 nice、啊、这个打配合，打配合，现在最惨的是哑巴，哈哈哈，
最惨的是哑巴。鬼伏在鬼道的威力之上。好，主角开始了。哎呦，连营走起来。我觉得徐庶的这个配音啊，应该改成发动技能的时候就是啊啊啊啊，对吧？当然啊，这个不是这个不是对我们残这种残障人士的嘲讽啊，防杠啊，防杠。好，那么主视角的话就怒砍主公。哎呦，最后的话想五谷分封继续啊玩联姻，但是这个五谷一看那么多淘淘啊，这个就基本没戏了啊，基本没戏了。那也就到此了哈，到此为止啊，到此为止。哑巴走起。我言既出，谁敢不从？教主给他换回来。鬼道才是你要遵循的命运。鬼伏在鬼道的威力之下吧。愿胜于无。其胜也不是我的对手。哎呦，都没有逃啊，都没逃，那就算了呗，对吧？收就收了。敢挑战我？其胜也不是我的对手。所以第一轮的时候啊，我们现在瞬间反雷还崩了一下。第一轮的时候呢，其实张飞啊压了一个冰凉寸断啊，那是好评的啊，这就是熟谙队友的技能，打配合，打配合。还有哪个敢挑战我？哎，等会儿，这是忠诚，好吧，好吧。好，那最后的话，飞哥直接挂啊，索命夺魂三啊，索命夺魂，对吧？爽爽不爽？爽死了啊，爽死了。好，这是前面的军政局啊，其实后面还有几局222和斗地主的局哈，我们来看一下吧，先看地局哈。哎，点了一个那个。吾于此生竭尽。这一局是由风云啊听到素材啊，这是队友，他的队友那个哒哒哒哒哒。咱们看到啊，对面很恶心的一个配合啊，非常恶心，华佗和戏子，你说这怎么打？这怎么打？那么主视角这边呢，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啊，主视角的这个手里面啊有九杀有钻石，但是第一轮啊这边没有去裸翼啊，没有去裸翼，其实可以考虑一下，那可以考虑一下。这个裸翼一下来的话，九杀两血再加一，就是应该算三血，对吧？打三血呢，但是华佗肯定死不了，哈哈，打三血华佗应该来说死不了，对吧？就求一逃嘛，学一套。那那边的话我们主视角就选择不动啊，不动。我们来看啊，这里的话会有怎样精彩的一个破局啊，会有怎样精彩。贝贝客逃，然后呢看一下怎么去打的哈。那么华佗刚才选择了啊是决斗输出啊，决斗输出。同心同德救困扶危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啊，九，注意好，这里是选择了九杀。那么这一个助攻大家有没有意识到是什么？因为队友给了一个残躯，残躯的话杀是加一，所以这里配合钻石再加九杀残躯，一刀四血求两逃，求两逃。所以这边的话华佗先要求两逃，那么华佗求两逃之后，戏子还要跟着再求两逃，那这一下的话先要保华佗，华佗之后你再要捞戏子，捞不回来了，捞不回来了，瞬间积极，瞬间奇迹。那打掉戏子之后，那你华佗就是独木难支了，哈哈，独木难支了。所以的话瞬间，哈哈，这一局其实是之间配合打得好啊，打得好。不责乃我大汉立国之本。对，就是你。那这里的话那最后直接再来一波哈，直接再来一波。这一局我觉得啊，利用还是一个配合啊，打得漂亮啊，打得漂亮，对吧？我就把队友扛到一血，利用这个残躯啊，利用残躯。再来看另外一局二 v 二，这一局由弓腰香香提供的素材。好，那么主视角的话，这边啊就是一个开局小联营，一般般啊。好，那么主视角的话，这边。源源不绝，那源源不绝。好，这边的话开局啊，还可以啊，还可以。破如飞，力战破敌不敌千万。
这夏哦，介夏侯。我说，但是他这个翻面怎么摸了这么多牌？没看懂啊，没看懂。九杀，那我主视角有粘银了啊，啊不是有粘弩了，对吧？还有残躯，哎、啊，残躯打不到啊，打不到那个，打不到两边啊。如果这边没有加一，可以利用一下琉璃，还不错。那我们知道啊，其实界路神啊这边还克小胖，对吧？有的时候啊基本牌卡什么闪啊卡顿的时候，反而啊小胖会给我们促成联姻，促成联姻最后的话就是一波联姻，走你不送啊，走你不送。好，斗地主的去啊，斗呀斗呀斗地主啊，这是我自己啊，我也 好长时间啊，这个之前就是这么任性玩了一局。那其实对面啊这个女主啊还是非常那啥的。那我开局这边呢就是鲁呗鲁呗，酒红杀，对吧？再来一刀，有酒有酒。那么最后啊不要忘了胆手啊，你也有输出的啊，也有输出的。攻守兼备啊，当一个万箭去用了啊。正好打完哈，正好打完，但其实比较危险啊，其实比较危险。那所以的话，这里啊，还可以啊。对面要是逃稍微再多一些，那就尴尬了。我们看一下最后一局啊，天坑局，天坑的斗地主局啊。这一局由绿皮七人太盛啊提供的素材。那么主视角的这边是一个我们农民啊，主视角选的曹操。啊，曹老板！别再做无谓之挣扎。坐上这滑盖车，可真威风啊！那么董白啊还是非常恶心的。其实董白啊最恶心是加上刘表，大表哥，对吧？续包的组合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呢，队友直接上来就离开了，这怎么打呢？对吧？这不好打了，那只能说。若出其离，决斗，被那个了啊，被炸弹轰了啊，被炸弹轰了，砍一刀。那我们可以看到那边的话一绝，别再做无谓的挣扎了，不留情跟着我爷爷还有什么好怕的。主要激活炸弹，展示一张手牌。那这里的话很尴尬啊，手里都是黑啊，都是黑。关键呢他这边不知道怎么想的，直接把我们带飞了哈、啊、带飞了。这个就你能怎么办啊，你能怎么办？就是觉得时间太久打不赢，而且他这个啊最后有问题的，你一绝这边已经明显是给黑，我们手里有明黑啊，明黑，对不对？所以他这里啊，二爷这个真的是，好，那么今天的这个谆谆娱乐啊，就给大家带到这里吧，最后就。谢谢大家，祝大家一个周末快乐啊，周末快乐，晚安。